原神现状。小小的气候随手一击就变换成坐骑，白色麒麟载着我们飞过熟悉的佛朗地，骑马动枪声有几只野鸭闭着眼，机器楼天斗牛场吹响号召唤雇佣师的胜利，来昂角的钟声缓缓叫来新年的轨迹，那提示着山西我送给蔡王的手里，当我们闻到这香木桶里飘香的雪莉，眼前奇妙的世界又换作了花无般三句，老爷请你